小时候家里其实能找到的书非常有限，分别是母猪产后护理、拖拉机维修以及蚯蚓的养殖，是真的。很抱歉让大家听到这样残酷的事情，但那是事实。出口成章的董宇辉，他的人生书单是什么样的？后来我能接触到一本书，就是《平凡的世界》。从初一到高三六年，我把那本书一共看过六遍。这本书算是对我影响最大的书了，就是初看不知书中意，再看已是书中人。相同的命运，极其相似的家庭背景，又渴望自己能够成一个不凡之人。一开始看那个书，就是接踵而至的苦难和悲剧，就是麻绳专挑细处断啊，然后厄运专挑苦命人，你就无法理解，就是接踵而至的苦难就像铁拳一样把你砸得眩晕，这是一开始看的感受。后来再看呢，就慢慢明白了，因为你开始学苏东坡了，他在山东密州，就是现在诸城那个地方，喝醉了，提笔写下月有阴晴圆缺，人有悲欢离合，此事古难全，他都全不了，你也别全。所以你得想通，就是祸之福所倚，人生有好也有坏，命运肯定不会一直为难你，但是也很少会单独奖励你，想通了就行了。就人生啊，真的有的时候会陷入到我们常说平静也好，甚至绝望也好。就像苏东坡，如果他永远只是停留在月有阴晴圆缺，那他绝对成不了苏东坡。对，他厉害就厉害在他知道月有阴晴圆缺，但是他最后的方向选择的是莫听穿林打叶声，对，归去也无风雨也无晴。